来自高雄的卢雅竹和洪齐轩搭档三年的他们，曾经在第一季的小小舞王舞后争霸赛当中获得第五名的佳绩。经过一年多的集训，这次他们卷土重来，希望以更精湛的舞技一举夺得冠军宝座哦！欢迎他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谢谢卢雅竹、洪齐轩带来的斗牛加